虽然普丁真的感觉很疯啊。啊，对啊，太狂了。对啊，他感觉的确是很疯，但是不太可能发生。哇，酷！我要来在台风的情况下，然后飞到蓝屿挑战，会不会成功？我忘记要看哪个跟着塞斯拉越多。啊，而且美国搞不好有外星人撑腰。外星人撑腰。我是觉得外星人只是外星人，并不会帮我们讲的难听一点。对啦，就是。Ground Chaser 104 requesting pushback. Chaser 104 pushback. 尤其我最近看那个老高影片讲，外星人可能是我们的未来。如果在这时间点死掉了，就不会有外星人讲什么都白讲。说基因突变，就是因为核战嘛，那个基因突变嘛，对吧？人口锐减嘛，就这样而已。当然，这也有点童话故事般存在，但也不一定人很相信的。你看，我要在这个狂风暴雨开飞机到蓝屿，狂风暴雨飞到蓝屿，把天气调超差了。那个你就不能手动驾驶了吧？我现在就是要手动驾驶啊！我没有，那个就不能自动驾驶。其实还是反而是要自动驾驶在这种情况，但是我就是想要挑战，我纯靠手动驾驶，然后飞到蓝屿。因为这有2个挑战，第一个挑战是要导航，就是方位，因为你看不清楚方位；第二个挑战当然是风，就是因为你基本上看不到画面，没办法靠目视，所以你只能靠仪器飞行。而且一进到空中之后，基本上应该就分不清楚上下左右。一飞上去之后，大概就看不到。知道最近还有没有地震？最近好像比较没有明显你应该知道吧？听说嘉南这边有可能会有大地震。有啊，听说啊，有看到那个新闻。不过，不晓得啦，这种都一直在讲，但是其实很难说。因为说几百年哦，100多很久没有那边很久没有发生那个。但并没有啊，永康之前才刚大地震呢，你忘了吗？你说围观的时候吗？2016对啊，围观的时候还大地震呢，所以其实也没有他们讲的那么夸张。但是平常是要注意啊。对啊，该注意还是要注意。然后说最近是地震周期还是怎样？其实也没有什么好注意的，来的时候你也来不及啊。对啦，说实在的，如果是海带上班的时候来，你怎么办？提前预报5秒有屁用？看，就你的那个你该准备的防灾包啊什么，该准备。没有，你们应该要先去练习那个降落伞。你们14楼直接跳下来，先自救，下电梯太慢了。笑死！光头，我先挂往下哦。等我跳。Runway level 4 OK。4号跑道应该是这个，应该是我有错误吧？不能挂网，你挂网会死掉。有灯吗？那不是应该有个灯吗？有灯吗？听得到吗？好吧。
天气是真的有落差。它的天气系统好棒哦！你看这个暴风雨的感觉真的超暴风雨。你看，这个暴风雨的感觉真的很暴风雨。然后还会闪电，时不时还给你闪电一下，很有感。挑战毕业吧，虽然这种天气不可能让你毕业吧，其实我们来试试看吧。Tower Chaser 104 ready for straight out departure at runway 04. 可以好。Chaser 104 altimeter 29.9er 21274 at tree 0. Straight out departure approved. Cleared for takeoff runway 04. 我听得到啊，没有，我以为是他鼻子的声音去回应，是吗？ Cleared for takeoff runway 04 Chaser 104. 不用很长的跑道，应该就够了。有风啊！哇，这风，帅哦，刺激哦！哦，等下去蓝屿那个侧风一定会把我，赶快把我冲去撞起来。突然想。是啊。你还要再来这里吗？你复活了，对啊。可以啊。我只是去领那个人命的。运气太紧张了。哇，这个太刺激了，真的什么都看不到哎，只有在这样的雨里面而已。哇，这超大的，好刺激哦！哇，这个不然你有没有路线可以看啊？啊？
你有没有路线可以看啊？我没有路线啊，我只能记航向，然后用航向的方式来算。哦，不然你根本就不知道你要飞哪边。对啊，我不知道。你那个好像沙尘暴。呵呵呵，这是暴风雨。Chaser 104 leaving my airspace frequency change 然后可以先请求一次蓝屿的航向，然后我就往南。Tower Chaser 104 frequency change. Kaohsiung approach Chaser 104 is type Cessna 152 5 miles south of Phonin 1,000 feet. Request flight following. Chaser 104 Kaohsiung approach. Squawk 2564. Squawk 2564 Chaser 104. 起码看到海面，那就保持这个。Chaser 104 radar contact 5 miles south of Phonin 1,100 feet. Altimeter 29.992. Roger Chaser 104. OK。居然没有拿自己的弯。哎，带啊？怎么了？那个 Lonyu Tower Chaser 3D 建模的时候， 10447 miles northwest 1,000 那个 feet 颜 to land. 色要怎么用成金属？金属哦，那要看你的材质。材质要买吗？通常是要买。你是要材质有很多个面向，你可以自己 Make 做。 left traffic runway, tree 1 Chaser 104. 你是要看你用在什么上面啊？比如说你是只用在3D 的动画软体，还是要用在游戏，用在什么？应该是游戏。Lonyu Tower Chaser 104 is unfamiliar with the area. Request directions to the 所以通 airport. 常你们还是会自己做，而不是用买的。都是用自己做啊，用买太贵了。哦，这样。那有课啊，是9点钟方向。最近家里面出老鼠好烦。对哦我觉得你们家的东西太多了，所以老鼠可能有机可乘吧。那个车库啊，杂物，我觉得我那天去，我觉得你们家杂物也太多了吧。不过我家是没有老鼠，但是蟑螂很多了。还好啦，老鼠比较那个。Lonyu Tower Chaser 104 is unfamiliar with the area. 买一个那 Request 个 directions to 捕 the 鼠器 airport. 啊， Chaser 104 airport is 1 o'clock. 我是想要买那个粘鼠的，粘也可以啊，老鼠的模板。也可以啊。粘的也比较好处理。 Lonyu Tower Chaser 104 1,200 feet touch and go. Chaser 104 Lonyu Tower. Altimeter 29.9921274 at tree 0. Enter left downwind runway tree 1. Enter left traffic 英雄联盟又出新的 runway 歌 tree 1 Chaser 104. 而且是机甲系列的。 Lonyu Tower Chaser 104 1,200 feet to land. Chaser 104 Lonyu Tower. Altimeter 29.9921274 at tree 0. Enter left traffic runway tree 1. Fly left downwind runway tree 1 Chaser 104. Lonyu Tower Chaser 104 is unfamiliar with the area. Request directions to the airport.
for 3 miles. 我回来，刚才稍微。Lawnyou Tower Chaser 104 is unfamiliar with the area. Request directions to the airport. Chaser 104 airport is 1 o'clock for 1 mile. Lawnyou Tower Chaser 104 is unfamiliar with the area. Request directions to the airport. Chaser 104 airport is 1 o'clock for 1 mile. ，Lawnyou Tower Chaser 104 is unfamiliar with the area. Request directions to the airport. Chaser 104 airport is 12 o'clock for 0 miles. 哦，这一招蛮好用的。很有挑战性。好。好，大概就保持100节这个速度。哇靠，好可怕！靠那个闪电，眼睛要瞎了。我看，好可怕！哦，我靠！好恐怖哦！看。超
好可怕的。你现在是在靠直觉飞吗？靠仪器，然后我只能飞很低，因为我进到云里就看不到，我只能尽量飞低。哦哟，大爷。然后输100节的话，应该100节飞30分钟到45分钟到。我靠！其他航向就会跑掉。先看一下大概多远。南屿的位置，冲到南屿的话，很吓人呢，这个情况。哦，等一下，等一下，90公里，90公里大概等多少海里啊？90公里大概等于48海里，48海里，所以我大概是飞半小时左右可以到。没有装很多，装一些。好，好可怕哦！干，超可怕的啦！哇 ，A 片你有看吗？看到吗？啊，我刚没看。哇，你可以看我现在的画面，超可怕的。芭蕾啊！对啊，你看在一片暴风雨里面。恐怖哎！你那个应该不会，飞机应该不会怎样吧？如果我不知道哎，会不会被雷劈到？应该是不会吧？超可怕的！哇，你在看你右边？哦，都有打。我干，那个雷达好近哦，干！刚刚那个雷超近的，靠！会不会真的被雷打到？很帅。不知道被雷打到会怎样。还要飞半小时，大概应该25分钟左右可以飞到。你再把它放小，看一下你的周边。你说看第三人称吗？可怕！但你是不是当掉了？啊？你说我怎样？还是我啊？这样，好像是我网络不好。是哦，那个吗？有看到了。那细讲吗？啊？我要进到大雨里面了，我要进雨区了。那我航向不要跑掉，跑掉了，抓一下。这是在为我未来做点准备，因为有时候如果要挑战飞越洋飞行，然后遇到天气不好，大概就是这样。下大雨，
超可怕的，那个雨直接打在窗户上，然后流超快。哎，一直很专心的盯着你。又打来了。对啊，下大雨又打雷。哎，啊，怎样啊？啊，你们怎么突然就没声音了？没有讲话而已，我现在很专在心，听音乐啊。主要是我现在很专心。在专心开飞机哦。对，因为我一个不专心，我可能就会栽进海里，或者我觉得迷失在这个地方。我要保持航向，
因为只要航向一有太大的差异的话，我可能就不知道飞到哪里去。等一下，你海带，你声音好像有点破音哎，还是说是我网络的问题？我声音有点破音吗？是吗？现在呢？现在应该还好吧？等一下，我听起来有点破音，真假的？那是你的问题，我这里听很正常。是啊，那可能是网络对。上午比较好，不要下午。不用，一条比较好。我觉得好像是我网络的问题。应该是吧，因为光头说他正常。我夫人很吃网路了，我只能这样讲。没有，我是用手机的。哦，用手机就更那我知道 ，Discord 本身就很吃。哦。尤其你还要看海带直播，没有看到了，就更多。疯狂人哎！没有，我看到蓝雨了，看我上面，我的航向好像错了，在哪？我在上面啊。看，我看到蓝雨了，靠背。如果我刚刚继续飞，我就岔死了，干，好险！靠，哇，这一段录影都是脏话。没关系，你把那个讲话全部卡掉啊，再配一个优美的音乐就可以了，然后装作都没有暴风雨就好了。没有，很明显就有暴风雨，这暴风雨超明显，整个都是暴风雨。对啊，因为我刚刚原本我的航向应该是都一直太往东了，然后就差点错过蓝雨，但好险到这边雨散掉了，比较没有那么强的雨，要不然我就直接错过蓝雨，我可能就不知道飞到哪里。现在是已经看到蓝雨，玩这个就撑到60分钟就好了。应该可以再撑久一点。好，撑到我都满等。应该是蓝雨没错。后继有够难调的后继的你要直接打有那个后继的没有后继的你要打40等的那种才会有机会掉。我们这是20几等的，所以它不会掉。没有人想说波数越来越高了，应该至少要调个后继。那你掉后继本身就超少掉超少的。等一下可能要看虚空到底会不会掉后继耶。
你有可能要打海王星那种的。就是应该是就是那个为主。哇，其实我觉得可以再多撑久一点，因为这个地点还不错。对呀，觉得撑吧，能撑多久就撑吧。应该是蓝屿没错，不太可能我飞到绿岛。哎，等一下，如果你定点的，干，好像有可能是绿岛，可是都往南了。但1小时才掉中级，那一个要很久才会掉后级。现在都只有掉5级跟中级，还有前级，后级都不掉。记得之前没那么难，我记得之前没那么难掉。哎，我救你。这东西看起来真的很像蓝屿。是应该就是。哦，靠！我现在在蓝屿的东北部，难怪至少在南部。那也可以，就从蓝屿南部绕过去。你有去澎湖吗？有啊，我有去过。可是因为我没有澎湖机场的模组，所以其实澎湖看起来就还蛮丑的。而且飞蓝屿蛮有挑战性的。飞蓝屿会还蛮有挑战性的，因为蓝屿是比较，它会有很强劲的侧风，这是全台湾最危险的机场，所以我才想说来这个，来飞这个。挑战。就是蓝屿哦，这边是东青呐，这边是东青，难怪。其实飞越蓝屿上空或者也可以。
叫来的那只鱼，那只叫什么？护盾鱼太强了。你靠近它会得到护盾，多100。都会吹了30节，来个20节30。Chaser 104 wings 274 at 42. Cleared to land runway tree 1. Cleared to land runway tree 1 Chaser 104. 那个风，我靠，这个风有点大，风真力大。你右边那一片就是啊。对啊，这边就蓝雨。我把风调的好大，好爽！我靠，这风快把我吹烂。要不要直接结束？我们去打下40等那个。再一波好不好？再一波70。去看那个资料库哪边比较容易掉后继的。虚空要掉骨后继的话，要 MOT 耶，而不是 ANI 耶。NOT 就高等了，40到45的，对啊，基础。断了。然后我就再把它开到。网络刚断掉了。断掉啊？对啊，现在有了，回来了。那你是用笔电啊？没有，我要电脑啊，用桌垫。没有啦，我们这边有些网络有时候会断一下，就中华电信很鸡巴。而且他都会跟你说，我们这里机房没问题。对啊，很靠北啊。
右端了，你看刚刚右端，垃圾。去检举他们。中华电信就是真的很欠准，不过你嘴他们的客服也没用。对啊。降落兰屿机场啊！不错，靠北。这个机场很难降落，我等一下如果有强侧风的话。降落了吗？我今天早上降落一次，我就冲出跑道了，我就冲去撞旁边的建筑，因为侧风太强了，直接把我吹飞。好了，要降落喽，准备了。哎，等一下，我看一下。好。好，可以了，看到了。跑到了吗？这可是花了我300块的兰屿机场。放进翼。其实机场跑道好像很小。对啊，它很短的，它是很短的。准备降了，高度有点高，哇！等一下，有点，位置有点。太对了。你会看到下面还有平板舟，右边还有平板舟。它只有一条。等一下，对，它只有一条。快！哦干！Holy shit！危险！哎！侧风！有点歪了。刚有个风。哎呀，你的球用完了。好了。Chaser 104, turn next 撤走。Oh taxiway. shit！ 好，降了。你看这个机场有还原到了，就是兰屿机场就长这样。走这里好了。真实的。对啊。Chaser 104, contact ground on 118.5. Going to 118.5 Chaser 104. 哇！来看一下，机场兰屿航空站，我有真的去过这边哦，真的是长这样没错，可是我已经没有太多印象了。然后给你看一个，上面的水塔很有台湾味，然后后面还有更有台湾味的东西，找一下，看这个超有台湾味的，你说那个计程车？不是计程车，不是计程车，这个。哦，停机车那个啊？对，没有超有台湾味的，这个超有台湾味，而且你看 ，Many， 那个机车做的不错哎。对啊 ，Many 劲豪，啊不是劲豪，那叫什么？豪迈啊。光良。对啊，光良然后豪迈，超台湾味的，这个做的很好，这个也是，蛮细致的。对啊。哦，靠！这个发呆亭超级兰屿有一堆这种发呆亭，当地那个凉亭那一种嘛。对，超多，还有很多这种。然后这边是什么？宿舍啊。哦，旁边的那种摊子啦，还不错哎，这个，因为那边的确有很多像这样的摊子。啊靠！还不错。还铁皮。我先打个电话。好，我先。好了，我要关车了。